福宝真是个贴心的宝贝。每当家里的奶爸开始在内部空间大展身手，挥舞着扫帚和抹布时，他似乎总是那么的明白事理，萌宠界的智商担当。福宝熊猫遇难题，竟用撒娇战术征服奶爸，萌翻全网。炎炎夏日，福宝聪明避暑，竹林下享受美食后，竟上演树顶偷笋技，小爪子一攀一跃，灵活如兔。树顶嫩笋轻松到手，边吃边赏风，自在模样羡煞旁人。然而午后阳光渐烈，小家伙智慧再显，寻树荫避暑，一一惜别小伙伴后归家心切，却发现门扉紧闭。福宝不慌不忙，福宝真的好乖啊！在内舍打扫卫生的时候，福宝想进来。以前他想进来的时候就会一直叫，但是这次他没有叫，他只是在门口卷缩着门口卖萌求关注，脑袋轻顶门扉再而三，直至全身蜷缩成球堵住入口。那份倔强与可爱让奶爸秒懂其意，连忙开门迎宝归。进门后的小插曲，奶爸耐心解释加按摩，福宝瞬间从气鼓鼓变回温顺小宝贝。这情绪转换，他会乖乖的在门口等我，或者自己找一个地方待着。福宝真的好乖啊，生怕被波及到，真是个贴心的小宝贝。